碾碎日本军国主义对他而言只是个技术活。但在1896年的那个秋天，这位被日本军国主义者视为头号煞星、面不改色把12万日裔美国人关进集中营的男人，正面临着人生中重要的时刻。1896年9月，14岁的小罗斯福被他的父母送去了格罗顿公学。在那间连门都没有、只挂着一块破布帘子的简陋宿舍里，父母帮他铺好床铺，红着眼眶回了老家。萨拉在日记里绝望地写道：“真舍不得离开我们心爱的儿子。”格罗顿公学的创办者斯迪科特·皮伯迪是个毕业于英国剑桥大学的顶级富二代，却跑到偏僻矿区当过牧师。他办学的底层逻辑极其硬核，他要让这150个含着金汤匙出生的少爷未来统治国家，首先要把他们当成囚犯来练。而罗斯福的父亲早在儿子2岁时就为他在该校注册。当时格罗顿公学严格按照基督教的思想要求学生，提倡教徒式的生活方式。这里一视同仁，没有差别，一律寄宿。宿舍是一间8米宽、3米长的设备极其简单的房子，没有专门的房，只有一块帘子挂在门口。每天早晨7点，学间的咆哮声准时响起。不管马萨诸塞州的秋冬有多冷，所有少爷必须洗冷水澡。早餐后8时15分做早祷，然后上课。上午全部是文化课，下午除必修课外，还有体育锻炼，然后再洗一次冷水浴。之后穿戴整齐去吃晚餐，饭后是晚祷和自习。罗斯福到格罗顿公学后没有不适应，尽管那些先来的学生已经形成了小圈子，而且处处排挤他，但他不气馁，而是通过努力使自己融入集体环境。罗斯福觉得，既然你们不带我玩，那我就伺候你们玩。他主动跑去当橄榄球队的啦啦队长，他自愿去篮球队当管理员，像个杂役一样帮肌肉男们打理臭烘烘的衣物。到了第2年，父亲詹姆斯给他买了一条6.4米长的帆船，他非但没有炫耀，反而低声下气地邀请排挤他的同学出海游玩。此时罗斯福的精神导师就是校长皮伯迪。皮伯迪希望格罗顿公学的这些富家子弟将来成为改善社会的栋梁之才。他曾对人说，如果格罗顿培养的学生不从事政治并为国家做出贡献的话，这不是因为我没有敦促过他们。罗斯福在学校像尊重父亲一样尊敬校长皮伯迪，而且这种友谊持续了一生。罗斯福当了总统之后，还给皮伯迪写信说，在我的性格形成时期，我有幸得到你亲手指引和你的激励，我把它看作我一生的福祉之一。除了自己的父母外，没有人比皮伯迪校长更强烈地影响着少年时代的罗斯福。后来在哈佛求学时，他的大多数朋友都是他在格罗顿认识的年轻伙伴，他自己也定期去母校访问。在他结婚时，皮伯迪主持了仪式；在他宣誓就任总统时，皮伯迪应邀到华盛顿来主持祷告时。后来罗斯福的4个儿子都进了格罗顿，4年的格罗顿公学教育对罗斯福来说是成功的。皮伯迪这个男人拥有极其恐怖的政治直觉。19世纪末的美国正处于工业革命狂热之中，那是洛克菲勒和范德比尔特们疯狂敛财的时代。资本家们在第5大道用大理石和黄金堆砌宫殿，而工人们的生活与之天差地别。他发现，如果这群顶层权贵继续肆无忌惮地吃肉，连一滴汤都不给底层留，那么工人们迟早要将他们挂路灯。皮伯迪的教育理念，学术上叫社会福音和强健的基督教，但如果你把它翻译成最粗暴的市井逻辑，那就是用特权的让步来换取特权的永恒。他每天巡视宿舍，给这群富家子弟灌输3个概念：第一就是主情节，你们生来拥有财富，所以你们欠这个国家一条命；第二，剥夺舒适区，他明白一个只会喝下午茶的软蛋是无法在即将到来的阶级大搏杀中活下来的；第三，向下兼容。皮伯迪要求学生去波士顿的贫民窟照顾孤儿，去给孤寡老人劈柴。小罗斯福在格罗顿公学期间，美国发生了极为重大的事件。1898年，美国接口缅因号战舰在古巴港口爆炸，直接对老牌没落帝国西班牙开战。美国报纸上的口号喊得震天响，我们要解放受苦受难的古巴人民。16岁少年罗斯福做出了一个惊世骇俗的决定，他和同班死党拉斯罗普布朗在漆黑的宿舍里密谋了一场越狱。这2个连枪都没摸过的豪门公子哥偷偷买通了一个送糕点的马车夫，计划在深夜藏在馅饼车里逃出格罗顿，一路逃到波士顿的码头，直接报名参加美国海军。这2个满脑子想去古巴建功立业的热血少年，突然同时发起了高烧，感染了麻疹。于是未来的美国3军总司令在美西战争爆发的最前夜没能踏上军舰，而是被学监按在医务室的病床上，一边起着一身红疹子，一边为错失了杀西班牙人的机会而嚎啕大哭。而在中学期间，还有一个人对小罗斯福影响极大，就是他的远房叔叔西奥多·罗斯福。老罗斯福曾作为校长的贵客，大摇大摆地走进过格罗顿的礼堂。当时的画面极具视觉冲击力，老罗斯福像一头狂躁的公牛一样冲上讲台，皮鞋把地板踩得震天响。他挥舞着拳头，唾沫横飞地向这群富家少爷宣讲他那套艰苦卓绝的生活。他咆哮着告诉这群少爷，不要当只会在客厅里喝茶的娘炮，要去西部打灰熊，要去战场上流血，要用大棒去敲碎敌人的头盖骨。从格罗顿开始，小罗斯福不知道是命运还是潜意识影响着他，他就像克隆人一样，1比1复刻老罗斯福的人生轨迹。老罗斯福去哈佛大学，小罗斯福也去哈佛大学。
老罗斯福当纽约州议员，小罗斯福也去当纽约州议员。老罗斯福当海军部副部长，小罗斯福削尖了脑袋也要坐进同一个办公室当海军部副部长。老罗斯福当纽约州州长，小罗斯福也当纽约州州长。老罗斯福当总统，小罗斯福不仅当了，还一口气连任4届，死在了总统任上。同时在中学期间，他们有一个辩论社，这个辩论社可以说简直是小型的美国国会。这个辩论社是指派立场制，这种制度最核心的特征是你的辩论立场与你的个人信念无关。辩论开始前，抽签或老师会直接指定你属于正方还是反方。辩论社在1898年关于吞并夏威夷的辩论。16岁的罗斯福明明是个狂热的海军扩张主义者，但学校偏偏指派他去担任反方，让他去寻找不吞并夏威夷的理由。这种指派立场是美国精英教育的精髓，他强迫一个未来的领袖必须学会从政敌的角度思考问题，从而在未来能够预判并瓦解对手的攻击。罗斯福在辩论中展现了极强的逻辑切割能力，他的核心论点主要有以下3个。第一，非本土化的行政负担。罗斯福指出，夏威夷与美国本土隔着广阔的海域，且当时岛上的人口结构极其复杂。他辩称，由于文化、种族和习俗的巨大差异，夏威夷无法在短期内被美国化。他认为，如果将其纳入版图，美国政府必须建立一套昂贵的行政机构来维持统治，这将导致国内税收的流失。这反映了他此时已经开始从财政成本而非简单的热血激情来看待地缘政治。他提出，美国是一个基于被统治者同意的共和国，而当时夏威夷女王被推翻的合法性存疑。他论证说，一旦美国开启吞并模式，就会从一个共和政体转变为一个帝国。这种政体性质的改变会从内部侵蚀美国的民主根基。这种观点在当时被称为反帝国主义者的共识。16岁的罗斯福能精准复述这套法律逻辑，说明他的阅读量早已超纲，并且表示，如果我们在太平洋拥有太多的孤立支点，我们的海军就必须分兵去防守这些易攻难守的岛屿。罗斯福所在的反方在那场辩论中并没有获胜，但他的脑子里已经有了远超同龄人的思考。这在小罗斯福时期，辩论社是属于精英教育，但在后来的美国，已经进化成了一个极其庞大、半专业化的全国性竞技系统。1900年6月25日，小罗斯福终于中学毕业，他获得的平均成绩是 B。富兰克林在格罗顿的表现也许并不引人注目，但他决心在哈佛大学里尽量克服这个不足之处。1900年9月，罗斯福来到哈佛时，接下来他将会打开一个新的世界，不再是格罗顿那种封闭的修道院，而是一个微缩版的真实社会。